声。通常好听的歌就是那么的短暂，2次而已。以前的老歌，以前的金曲，全部都是1段半或者2次啊，很少有3段。每次3段都是歌手自己要求说要3段哈。好，那为你安排首歌很开心哈，拿到红包，感恩，谢谢，也感恩你的红包，今天是马票啊，恭喜哈，再接再厉哈，500无波比耶。好，那为你安排首歌呢，第2首歌刚才呢已经安排好，不过我们的老师因为说他的乐谱没有带来，还是有机会我们再唱啊。那么的话，还有1首歌的时间，唱些什么歌呢？要唱广东歌，还是要唱华语歌，还是自己安排？没有反应哈，没有反应，我自己安排好不好？唱一些比较慢一点的好不好？为你安排一首，如果说这首歌大家很熟悉的话，就掌声鼓励一下；如果没的话，也再慢好不好？几时再回头？可以哈，这首歌。非常好听，是一首日本歌改编过的一首华语歌曲嘛。这首歌其实很多台湾的歌手重唱再重唱，重唱再重唱啊，这首歌绝对不会不倒翁啊。来，为你安排一首老师B flat，B flat， 再看，对，今天我们一位成员离家出走，来几时再回头？谢谢，这首歌一直浅浅几时再回头哈。好开心，再次回头，金一堂。夜里后，时光悠悠，我把你为何举手？我。我没有错，两行热泪永生心头。你不该，你不该一起面，你不该，你不该我替我走。不依然，不依然，好好爱你。说什么天长地久，说什么